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哦，刚才呢看到那个船颠簸的很厉害，后来一处理以后，那个船不颠簸了，但速度非常快，越开越快，越开越开，不颠簸，但速度很快。那个船呢，张姐站在那个船上，速度很快，很快的话，哇，过来的风也很大啊，就迎面过来啊，风很大，是船开得快，但那不颠簸啊，但不颠簸，但那个船快的话，迎面过来的风很大啊。哦，你说现在船开得好快呀、现在船开得好快啊！你说很平稳不颠簸，很平稳不颠簸。之前是颠簸的很，后来那个临牌以后不颠簸了，但是这个速度开得太快了，所以现在的现在的咳嗽是迎面，太快的那个风啊吹过来，就像那个我们开车开得快的，哇哇哇哇哇哇风，风很大，那就是迎面过来的风很大。风还有点冷了，吹进来，速度太快的吹起来有点冷风，是这个是啊。